看了吧，这边还有一个湖呢，挺干净的啊。 那边有个小亭子啊，就是在这个广场，看了吗？前面这不广场吗？在这个广场边上就一个这个湖，这湖的中间有一个小亭子，看这树木，这两个树，看了吗？ 这两棵树可见证了很多历史啊，是不是？有年头了。我瞎猜的啊，这树应该得有一两百年，少说是不是？得有一两百年吧。啊，看，300年，看了吗？这树，看了，300年以上，我猜的还行，猜的还行。 行毛线，你差100多年，你这还行，啊，反正差不多。哦，从这儿可以到那小亭子那儿啊。 这个入口，是吧？这小亭子，300年以上，那树，哟，那湖中间是什么呀？呵，这小风景漂亮啊！ 行，就这意思吧。